我是丽文，今天360行向前冲，要带大家找的这位达人呢，听说只专门修方方正正的东西。诶，是这个吗？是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这个。也不是啊。也不是。这个够方正了吧？还是不是？该不会是这个吧？不是。哦，大哥，我们不要再猜了啦，你赶快带我们去找啦，快一点，快一点！不会吧？那个方方正正的东西，不是手机，不是相机，也不是这个笔记型电脑呢，更不是你们大搞酷手的资源回收纸箱啦！走走走，听说这位修理达人就藏身在大台北地区，究竟他是修理什么方方正正的东西嘞？真不知天然呆丽文能不能顺利拜师学艺成功？大哥，你好，我是丽文，我在通化街啊，在找一个很有名的人，听说他专门在修理方方正正的东西，而且被誉为这些东西的回春医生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？没那么神奇吧？什么回春医生？我是有在修方方正正的东西的。你有在修方方正正的东西？是你大哥，是他吗？是。大哥，找到你了，哈哈哈！哎，大哥，我跟你说，你可以圆我小女子的梦想吗？其实我从小就一直很想要当医生，今天就让我当回春医生吧。好吧，没问题啊。看你要看内科、外科都有。那当然，反正有医生2个字，我就 OK 啦。走吧。还好，找对达人了。到底这位陶哥是什么款的医生啊？当然喽，咱们上门学功夫就要先拿出我们的诚意嘛。来，帮老板把店面开好来，再跟着老板出门工作去。大哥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呀？现在去松山区收件。收件。这东西你还要去收件？是啊，服务到家。哇，天哪，还要到府服务，这样也太贴心了吧？这样子如果去一趟的话，这样是多少钱？怎么计算？单程的计价收件大概150啊。那你每次一次去的话，你会就是去好几个点，还是就一次去一个点而已？一次出门大概有10几20个 case 吧。这个工作本来是我一个客户在做，那他20几年前也是努力工作，然后得了肝癌。那肝癌的时间，基本上那段时间我帮他做外面收存的工作，他继续维修。那大概持续了1年，他走了之后，他老婆没办法再做了，才把这工作交给我。当年的因缘际会，让这位从嘉义北上打拼的赖大哥在台北落地生根，这一做就是30个年头，一做就成了这个行业最顶尖的高手啦。到了7号1楼，应该是这些吧？这收进里面。来，套了是不是？对。好。OK。急不急？不急。大概1个礼拜左右。好，好吧。好，会在这里多，WiFi送过来。好 ，OK。大哥，原来你要收的东西就是行李箱哦。是啊。方方正正的。所以你的回春医师就是行李箱。对。哇！答案揭晓了，原来赖大哥的回春医术就是要把这个撞凹的行李箱恢复原状呢。Go， 跟着老板工作去，看他大展功夫了。大哥，我们拿这些行李箱到底是要去哪里呀？到手术室啊。手术室？对呀，动手术啊。行李箱要去手术室？
条路也太窄了吧！哎，我提2个行李箱，你等等我啦！哎，这里好恐怖哦！我觉得我快被行李箱自己绊倒了。这真的很难搬呢，等一下。开灯喽！哇，哎，也太多行李箱了吧！哇，哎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满山满谷的行李箱哎，你们看，哇，你们看一排一排，哇，这里5颜6色的全部都是行李箱，有铝制的，有布制的，哇，你们有看过这样的景象吗？哎，那边还有，那边还有，再过去看。哎，哇，走每一条路都要很小心。这不就是行李箱的握把吗？这里到底有多少个行李箱？怎么这么壮观啊！天哪，我竟然掉进行李箱谷了，好恐怖哦！谁来救救我啊！这里全部都是行李箱哎，我觉得我要被行李箱淹没了。这些行李箱全部都是要修理的哦。有些能修理，有些不能修理，要报废啊。那刚刚我摔的那些不会怎么样吧？要报废的，OK 了。塞爆了，塞爆了！怎么样也想不到，这小小的地下室塞满了形形色色的行李箱呢，连要走路的通道也快被大大小小的行李箱给占据空间。大哥，我们的病患已经在手术台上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做呢？先检查一下整个外观。检查好，来交给我。手把没问题，拧开，有没有问题？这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凹了一个非常大的洞。你看，它这边本来都是平的，啊，但是这里凹了一个非常大的洞。大哥，我想我们要修理的应该就是这里吧？没有错。我常常看到那种车子的钣金啊，它都会凹坏，那种都是用漆的，那我们应该也是用一样的方法去修理它吧？不是，这不是铝合金材料，这是塑料，所以它要热重塑。热重塑，那应该很困难吧？还好啦。那你赶快来教我吧。OK， 来。来，再给大家瞧清楚，这个行李箱的一角因为不当撞击凹下去了。现在就来看看赖大哥要拿这个锤子如何帮他回针。好大声哦！一定要用这么大力吗？敲的时候的力量要掌握，要不然太大力会破掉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慢慢的推出去了。大哥开始用另外一头也一直在把它推。哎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哎，它已经凸出来了，应该是已经完成了吧？还没，还要塑形。你看这边有稍微变形了。哦，大哥，等一下，我想先问一下，我们这样子修理这个地方呢，这个角这样子的一角，要花多少钱啊？大概300块吧。300块。哎，那样这一个行李箱，你看一下它市值大概是多少？市价定价大概7、8千块吧。7、8千块，哎，这样很划算呢。那7、8千块，你看这样子修复一角的话，只要300块。哇，那如果是我当然一定是拿来这边修啊，这样我就可以省下7、8千块，就不用再买一个新的了。对啊，这算小问题啊。难怪大家都来这里找你修理。哇哇哇！给大家看一下，赖大哥就这样用锤子敲2、3下，原本凹下去的角角就恢复原状了呢。不过这样还不算完成哦，说什么还要再经过热重塑来洗啊个呢？真不知道热重塑又够是什么厉害技术呢？吹风机。吹风机？因为我平常用吹头发的，可以用这个来修理吗？不行，为什么？要工业用的才可以啊。它可以到300度啊。距离大概2公分的距离，这样子一直轻轻的。因为不能定点，定点会烧焦。哦。但是我很好奇哦，这样热塑的话，它不就都软软了吗？你怎么让它恢复形状？你只要控制它的温度啊。然后再把它捏出它的形状，是不是？没办法，不能捏，很烫啊。只能够让它自己收缩的那个控制而已。真的哎，它现在就慢慢的热缩，好像变比较平滑一点了。对啊。
大哥，你这样修理它的话，修复大概要花多少时间顺利的话，大概5分钟左右吧。 ？5分钟而已耶。今天我刚刚看到这个行李箱，我觉得那里坏到那一角。如果是我之前不知道这个工作的时候，我一定会直接就是买一个新的行李箱了。但其实交给大哥，我们只要花个5分钟就可以修好它了。大哥，那我可以来试试看吗？你怎么一直在笑啦？要注意温度哦！哦，不可以烧焦哦，烧焦完蛋了。不要不相信我，虽然我也有点害怕。制作人刚刚说，我弄坏了，就要我赔8000块。大哥刚刚的距离这样子，而我拿的距离是这么远。你可真的要小心点哎！这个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都不是问题啦。最怕的，丽文，你把人家赖老板的金字招牌给砸了，这个事情比较短条啦。到底这个角角经过了热重塑之后，又会发生什么惊人的事情呢？你们看，这里刚刚是原本好的，刚还记得刚刚吗？它本来原本是凹陷的哎，看大哥的5分钟回春术。完全如新哎，赞，超厉害的！哎，大哥，我觉得你比人家那种整形医生都还厉害，所以我觉得你是行李箱整形医生。OK 啦。大哥真的很谦虚哎。阿裂痕，大哥，这样还得救吗？可以啊。这样还可以？破掉了哎。那要检查一下轮子啊，不会突然遇到这样的状况，怎么会粘住？摩擦会生热啊。哎，那我们怎么修理它呢？我们要挑选行李箱，选择省力款，那我们要怎么去辨别它？基本上你可以稍微模拟一下，大概装满行李时候的重量，稍微轻压一下，然后轮子好不好推，那大家就知道说这个行李箱装满你的行李之后，你推起来顺不顺畅的。